若灵魂相接在天地之间，看山盟海誓一场惊觉。没有你的世界，我无力承受。把情绝爱的最后，把情绝爱的最后，注意听啊！把情绝爱的最后，这个把情绝字是重音，把情绝爱的最后，最后两个字送气，不要送力啊！指尖缠绕的温柔，弱音结尾，指尖缠绕的温柔。听到钢琴声音了吗？你看，我就是弹着钢琴，就是按这个原唱的谱子在教大家，只是我会用发声技巧，我会把声音做得更好听一点，更贴切这首歌曲而已啊，对吧？指尖缠绕的温柔，化作一把锋利剑，来渐强了，化作一把锋利剑，化作一把锋利剑，声音逐渐加强，咬字靠上颚，靠声音的力量，亮度要出来。化作一把锋利剑，换刺向了我，刺向了我，注意听，刺向了我，了我。这个了我两个字是真声还是假声？是真声还是假声？同学们，好，刺向了我这个地方是假声的位置带起来啊，刺向了我，刺向了我，咪嗦哆西，咪嗦哆西，刺向了我刺向了我，对，在鼻咽腔的位置去推假声，假声一定要张大嘴巴，谁告诉你的？假声不需要啊，要看这个音高具体在什么位置啊，不能用嘴型来确定你是怎么发声的啊。不是这样的概念。刺向了我在这儿用圆圈圈起来了，圆圈就是假声的感觉。那么了我这两个字，老师在这里还带了一个点在这儿，实心的点。实心的点的意思就是给上气，弱声气声的感觉，对不对？那意思就是说这一句的歌词我们要用假声的位置发声，但是不要用太多的声音力量啊，不要用太多的声音力量，然后用气息去带动。看一下啊，刺向了我。那就是弱混，对吧？假声位置带更多气息的感觉，声带不要太使劲儿，就是弱混。如果是我在这儿送声带的力量，就是刺向了我，刺向了我。对，一样的音高，但是声音力量不一样，你看出来的声音效果就不同。哎，就是强混的感觉了，对不对？更多力量了，刺向了我，刺向了我。是不是同学们？不同的声带使用，你出来的声音效果不一样。为什么别人歌手唱的就是那么好听，那么的走心，就是这样子的啊？他们唱歌不可能只有一个声音的，我们唱歌时候声音要变化的啊。